机长去哪？今天去俺家。到点了吗？就去你家。到点了。开着斯堪尼亚跑全国，今年是新的一年，也祝兄弟们新年快乐。我们也拉新年的第一趟货，从山东到陕西。咱们这趟货拉的是某信里边用的果酱，咱把车厢里边卫生给它打扫一下。吹完了，灰尘吹一下就行了。这个气管非常实用啊，你们车上都可以备一个。我这车厢是15米的，我就备的是20米的气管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让机长把车开进厂里装货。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，货已经装完出厂，厂里不能拍视频，咱们也没有拍。咱们装的是这个饮料冷冻的瑞幸的货。关门。机长去哪？今天去俺家。到点了吗？就去你家。到点了。好，先去河南郑州。我们这车货是到陕西西安的。新年第一趟，发车。到西安一共是800公里，我们现在已经走出来几十公里了。这个货是后天才卸货，3号才卸货，所以咱们以国道为主。这个点到点了，我们吃饭。赶紧吧，我口渴。咱们过来吃这个笨肉米饭，这也是这边的一个小特色。说白了，这就是大肥猪肉卤出来的，吃着还不错，软烂香甜。尝尝这10块钱一片的大肥猪好不好吃？咱们吃这个猪肉啊，一定要挑肥的吃，肥的吃起来才香。来一块，不错不错，软烂香甜，入口即化。但是也不能吃太多，吃太多容易腻。我们现在已经行驶到河南境内了，河南那边开封那段有一段国道不让走，让我们上高速，咱们就从这个收费站上高速，直接到郑州再下来。经过一晚上的奔波，我们现在已经行驶到河南郑州某一个停车的地方，咱把车子给它停好，等下去机长家吃个午饭。咱们这货不着急，明天才卸货，现在离目的地也就几百公里了，时间还绰绰有余。机长收拾好了吧？收拾好了。好了，走吧，去你家吃饭。好，去俺家，俺妈都煮好饭了。锁车。咱们走了，这冷气也是不关的，全程零下19、20度，车厢里边货的温度一定要保持好。到机长家了，给你们解答一下为什么上次100块钱就买那么点橘子啊？因为这个橘子啊，就是机长家卖的。他说这个小橘子10块钱一个，那我不就得付10块吗？兄弟们，是不是？吃完饭能走了吧，机长？你总不能来俺家白吃白喝吧？这大过年的，你不得给俺家买个东西吗？你家缺什么？给你买。俺家缺个冰箱，缺个空调，你说你先买哪个？吃个饭还得买个冰箱，美的的冰箱，买的就这个冰箱啊。1、2、3。这机长挑的冰箱白色的，看着还挺好看的呢。那当然了，这个是美的550冰箱。我家之前用的是这种冰柜，用起来不方便。这冰箱确实挺大的，买了那么多东西放在里边，还有那么多空间。那当然了，这是523升大容量，这点东西还不随便放。这还有60分钟自动制冰，等会儿给你做个冰爆酸奶尝尝。机长，这肉跟水果放一起，它不会有味道吗？不会的，它有 PST 加智能净化，3分钟就能去除异味，叠加冷冻冷藏，独立制冷，不怕有异味。这还能调温度啊，制冰模式，挺高级的。冰箱买完，咱们可以走了吧，机长？走是可以走了。你看那个地方是不是还差了什么东西啊？那么空。这边啊？这边还差什么？兄弟们，你们看看这差什么？这天也黑了，咱们终于可以走了吧，机长？走吧。你那边事情办完了，现在该办我这边事情了。我这个油箱啊，见底了呀，见底了。加油，加完油咱们直接上高速，全程高速过去了。还有500公里路呢。我真的是后悔啊，兄弟们！昨天在山东4块多的油我没加，我跑来河南加5块多的。不过没事，由机长买单。机长准备给我加多少钱？那必须加满。真的吗？真开心开心。我开心了，你不开心怎么办？那你付钱吧。还有一桶尿素，咱们也给它加上。基本上加满了，还差一点，就这吧。也不能让机长掏太多。机长加油花了多少钱啊？比你买那个冰箱都贵。
贵就对了，我这人不喜欢吃亏，你不知道吗？那我还不喜欢受罪呢，你不知道吗？后边还有500公里路，我们直接全程高速过去了。明天早上要卸货，准备出发，前往西安市。从这个巩义故里收费站上高速，这名字有点绕嘴啊。其实后边的国道也挺好走的，但是我们时间上面可能有点来不及了。上高速 ETC 用不了，领了卡，第一回遇到这样的情况。我这个 ETC 后费什么都是正常的，说有一个12块钱的费用，就是下高速的时候收费站没有收。还要么就做标志，通行费补费平台是吧？好，咱们先走吧。他说他手机没信号弄不了，让我自己从手机上操作一下。就是这个费用12块7毛4，这个费用没有交，这还是11月20号的费用，应该是下高速的时候他把我这个车子按成5桥车收费了，我这是6桥车。经过机长1晚上的奔波，我们现在已经到达这趟行程的最后一个服务区。机长整整加班加了1晚上，开到早上7点停到这里，现在8点半了，我们开下去卸货去。这玩意就得走人工通道了啊！要是走阿特兹的话，绝对花不了900块。到仓库了，这边路上还不好停车，咱们先停这边吧。人家都靠台卸货了，我才过来交单子。早上过来买个早饭。买1份就行了，省个早饭钱。机长还在睡觉，他一觉睡醒就能吃午饭了。我这饼我只放鸡蛋和菜叶子，别的什么都不要，没有加那些串串，因为我开冷藏车经常拉那些东西。我登记完让机长给我车子开进去，我给他打电话就是打不通，我又从里边又跑过来开车，让他在哇哇大睡啊。手机直接扔地上，咱们登记完了直接就能开进去了。这边卸货都是大车在卸货，估计我们这货得等到下午才能卸了。这边还下雪了。你说想去看北方的冬天，看看5月有没有侧脸，瞧见无言的人家有冒起烟。机长先别捯饬了，那个去给我开个门，小费。开个门100块钱呀？那必须的。那下次以后开门的活包给我了哈。